网子上发现一条搁浅的小黄鱼，还活蹦乱跳的呢。其实啊，它叫黄姑鱼，并不是小黄花鱼。在这儿，这里有小鼓包，沙滩上看见鼓包，一定要挖开看看。哎，这是个海螺吧？好多沙子，海螺在沙地、泥地、礁石上都会出现。这是个什么情况？臭鞋子里居然有只皮皮虾？哎，还有个小虾子，你俩在这里面能受得了吗？快出来吧，小家伙们！这只海螺搁浅多久了？准确来说是个海螺壳，身上都发绿了，不过这样还挺好看的，还有六只羊一样的犄角，就送给点红心的小可爱们吧。网子下面发现一条鱼，还挺会躲，如果没猜错的话，它的学名叫虎头石斑吧，我们当地也叫黄河子鱼。这只猫眼螺已经握了一半的沙了，哇，好肥的肉啊，要缩了，赶紧捏。水分不太多呀，这家伙还凑合吧，收了它。看这只皮皮虾，它在干嘛呢？啊，你在干嘛呢？没法反应啊，那就带你回家吧。这条大鱼实在太大了，搁浅了，好像还活着，得把它抱到水里，让它回归大海。